裏怒容怒氣高聲亂罵，闖江那服你管叫妻錢金重價。心公咁遠，講更為誰盼節風花理應通責受恨啊！你終了禮批難活人啊！我夫江振起金弓畫角，怒喝聲震呢眼。我收粉為你面泛紅霞，我獨閉雲鏡莊廉幾層錯來，怎知道會平白糟蹋嘛？哦，哀家以為你怒氣沖沖都想因何事喎？原來係為此區區小事。哎呀，這等失禮你仲說係小事？如果你怪我失禮嘅，咁就係你不知大禮啦。哦，帝女尊貴實那無價，今夜何堪做責罵？不該似嬌似我帝女花，不守家規，你禮貌有錯差。或失專禮要華堂奉明茶，要今次頭到我實在笑話啦。哦，你專顧敬用都未笑話。鳳凰玉女那堪拜倒在你家，堂上禮未許作罷，你分明囂張有心，應該責罵。傻駙馬亂講添亂罵，我難作罷。要我跪拜聽你話，君臣豈容咬混胡亂半高下？帝女傲氣驚宇宙，豈有跪拜貶身價？你縱是龍廟鳳蕊，都以為神問家。啊！玉女來兒奉駕，你自立福為駙馬啫。你仲胡言亂吐，令我咬碎銀牙。既是連並帝共定佳話，媳婦下跪後用孤河算是得家笑話，名分係你在下，你是我枕邊人，焉能為君臣名義把上禮辦？貴賤要分明，豈有玉兒拜神下？今知玉兒拜神下，你是無禮虧惹人罵。尊卑不配堂前奉明茶。你既是帝女尊榮有身價，為甚分家？假如匹夫似何壓？你入得我門便成我家下，豈當你亂說緊牙，算什君臣？君臣名分難國下，你是我國中神，不過越女天仙家。貴賤懸殊，玉沒了升價，怎樣混染月光華？未敢藐視帝王家，
更未敢功勞自誇，往事如煙霧，未也否當今聖上回龍間，千世傻氣經還。你既否安祿山，為戀楊妃而起兵刃，攻破皇城，若不是我一門忠勇，哼！你父王又焉能重返京師啊？又仲有功勞和眾多汗馬，難輕壓呢個金枝玉葉內，近功富貴花。呢個家仲有功勞，父王都經已封咗位極人臣啦，但係官職雖大，仍不過係我父王所賜啫噃。你要欺壓哀家，難言啦！什麼富貴花，什麼好升格，皇城滿布烽煙霞，龍樓鳳閣成大眼，將陷王謝乃誰家？各做綿長，忠良護家，此乃天差日落。若不是我一門忠勇保山河，拜給成王都已是別人天下。金公花都變作野山茶，他是雲歸古道夜鬼回眼。太狂言多欺詐，誹謗帝王家，居功自大有反意，要奏明聖上，打罪非作罷。我理直氣壯何須怕？你莫像權勢欺壓你夫家。小小皇后都被傳眼下，喂，你又再問？我偏要話，偏要話，講下南南。哼，你敢罵時我敢打。你仲有打